各位朋友，大家好，新年快乐！今天早上来上班，然后呢，我们的 Cruise 跟我们报告说有一台车它的 Check Engine Light is on，所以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台车是哪里有问题，我们一起来找出问题。希望这些经验、这些影片，供大家分享，大家会喜欢。我们来去看一下。OK，Check Engine Light is on for sure。我们接下来我们的 Scan Tool。然后跑一下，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到底它有哪些code 是我们需要去知道的。好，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check engine light 主要是这个 cylinder 5是 misfire， 所以呢，我们接下来就要进去这个 cylinder 5，然后去做我们的 diagnose， 去找出是火星塞的问题呢，还是火星塞点火圈的问题，那个 ignition coil 的问题，还是 spark plug 的问题。好，我们继续看下去。那首先我们要知道 cylinder 5是在哪一个位置。那网络上有一些资料，正规的资料会告诉你的车型、车号、引擎的 size 所有的东西。然后这个就是我们的 cylinder identification， 就是说我们这个 cylinder 它的位置跟它的方向。所以这个箭头的部分就是指车头的方向，所以是朝前面。这边的话就是驾驶座，这边是副驾驶侧。所以刚刚我们看到那个 code 是cylinder 5，所以是这一个。那我们现在把我们的这个车罩给打开。这个，这是 cylinder 5的 ignition coil。Spark plug 在底下，所以我们要确定一下这个 coil 是 works。这是4号 ，OK。
把4号，这是4号，这是5号，我上面做一个记号，然后把它换过来，看一下还会不会有 misfire 的问题。如果是这个点火线圈 ignition coil 的问题，如果是5号的问题，当我把它放到4号当中，那应该就变成 cylinder 4有 misfire。所以我现在拿一支笔做个记号，我们才能发现我说的是 ignition coil 的问题，还说是 spark plug 的问题。好，我们现在把这2个对调过来。我们现在一样接上我们的 scan tool， 然后让它 run 做 self diagnose， 然后看一下是不是现在变成那个 cylinder 4 misfire。如果是的话，就知道是 ignition coil 的问题；如果不是的话，就是 spark plug 的问题。就一过了这，去拿我们的 scan tool。脚。让它跑一下。看 cylinder 5， 我 enter。进入这个 PCM Powertrain Control Module， 我们先把我们的 code 全部清掉，然后让我们的车子发动。发动之后做 self diagnose 的这个 model。这边 clean， 好，再是这个 key arm engine running，OK，
OK， 我们现在把车子发动，然后选这个模组，还有 self test。它现在车辆会自己调整速度，自己去做测试，所以过一会我们就知道结果是怎么样了。然后我们回来看，它现在没有任何misfire 的 issue， 所以呢，很有可能是这个接触不良，又或者是说呢，它没有办法在这么短的时间之内去知道哪一个是 misfire。那所以我们现在要做的事情就是我们 road test 一段时间，我们让它开出去外面绕个5分钟，看一下那个 check engine light 会不会回来。如果会的话呢，那我们再继续用我们的 scan tool 去 find out which one is misfire。OK， 好，所以我现在把scan tool unplug， 然后把我们就这样开上路，没有问题的。我把东西都收走。我去上路。OK， 现在我刚 clean the code， 然后目前为止呢，做了这个 self test、self diagnose， 还没有出现任何 check engine light， 但是我们让保险起见，我们让它开上路，开一个5分钟。
们可以看到我们的 check engine lights 没有回来，所以这表示说，可能是线路的问题，可能是接触不良。那刚刚我的做法是我把 Cylinder 5跟 Cylinder 4的 ignition code 把它交换过来，因为我想要确定说是哪一个的问题。那我这样换过来之后，照理讲，如果5号有问题的话，现在应该变成4号，因为把它反过来。那现在都没有问题的话，表示就是接触不良的问题，所以我们就不需要做进一步的diagnose。那如果说这台车继续开，可能开了1个小时之后还是有一些问题的话，那我们就继续去往下去延伸去做进一步的测试。好，那今天的影片到这边，谢谢大家。